小赛罗、小迪迦，你们两个快住手！有什么事不能好好说吗？非要用武力解决吗？快停下，别再打了！小赛罗和小迪迦不是好朋友吗？他们怎么还打起来了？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原来今天早上两个小伙伴约好了，一起来公园玩，发现公园的长椅上有一只愤怒的小鸟。这只小鸟太可爱了，毛茸茸的，两个小家伙都想把它带回家当宠物。这只小鸟是我先发现的，我要把它带回家当宠物养。胡说，明明是我先发现的，我要把它带回家，让它天天陪我玩。就是我先发现的，你别跟我抢，不然连朋友都没得做。是我先发现的，凭什么要让给你？就这样，两人争吵了起来，吵到后面竟然还扭打在了一起。这时，小银河写完了作业，也跑来公园找他们一起玩，却发现他们两个居然在打架。小银河劝了半天，完全没有效果，他只好去找格力乔帮忙。格力乔阿姨，小赛罗和小迪迦不知道什么原因在公园里打起来了，我劝不动他们，只好来找你。什么？这两人打起来了？快带我去看看！你们两个快住手，不然我可要揍你们了！究竟发生什么事了？格力乔妈妈，我先发现的小鸟，我要把它带回家。格力乔阿姨，是我先发现的，小赛罗撒谎。这只小鸟，它只是来公园晒太阳的，并不属于你们任何一人，你们谁都没资格把它带回家。你俩居然还因为这个打架，真是太不像话了！你们俩赶快给对方道歉。小迪迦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们和好吧。小赛罗，对不起，我也有错，我们继续做好朋友吧。两个小家伙终于化解了误会，重新做回了好朋友。这样才对吗？好朋友是一辈子的，要好好珍惜。Nice.